那以后不来了。来了来，不来了吧？走药啊，走药，走嘛？啥？走嘛？哦，二姑，你把俺东西拿回给我，跟马二姑复活，在家里磕到了，活得去过了期了，他也活不完。马二姑拿着来的东西，叫他拿回给我，在家里磕到了还。他拿着上来的还拿回个，后侧的，那扶下吧，拿回给我嘛。那别也扶下吧。我再给他混上些，再把摘的给他拿上些。这个，摘的能给他拿些不能？不能。哎，你这个财迷，还做这了吗？二三了吗？拿着我把摘的给他，把摘南佛里的给他拿上。不要。哎，挂自己吧搞。哎，好。我那以后不来了。来了来，不来了吧？哪时候走了？这个靠你。哪时候走了？我哪时候走了？啊，这个是哪么？